不知道呢，大家现在出远门都会选择乘坐哪种交通工具啊？有人呢可能会说飞机，有人呢可能会说这个高铁，有人呢可能会说这个自驾啊，就是自己开车呢也是非常的方便。那不管是飞机、高铁还是这种自驾呢，都非常的安全。但是呢，现在我们国家呢有那么一种交通工具呢要被取消了，这样呢很多人表示了这个噩梦呢终于是结束了。那么到底是哪一种交通工具呢让人们直呼是噩梦结束了？咱们赶紧来看一看吧。说到这种要被取消的一个交通工具呢，那就是卧铺大巴车啊。相信呢有些朋友呢可能是尝试过坐过，但是年轻的一些朋友呢并没有尝试过这个卧铺大巴车。因为现在呢我们可以选择这个交通工具呢实在是太多了，像这个卧铺大巴车呀，它的缺点呢那是非常的多的。首先来说的话呢，这个卧铺大巴车它是密封性的啊，密闭性特别好，所以说就是这里面的一个空气质量呢可想而知。最后呢就是这个卧铺大巴车呢一般都是那种长途的，就是长途车跨省的嘛，就是这个时间比较长，所以说呢咱们需要在这里面呢是吃饭睡觉，而且呢那种密闭性又好，所以你可以想象一下这个空气质量呢到底怎么样，什么味道里面都是有的啊。所以说呢这个空气质量呢是一个方面，另外一个方面呢最主要的就是要被取消的一个原因，就是因为它这个安全性的一个问题啊。我们都知道这个卧铺大巴车呢一般是分为两层的，下面的一层呢就是用于我们来乘坐的，上面呢是用于我们来睡觉休息的。所以说这个卧铺大巴车有个什么问题呢，就是它是头重脚轻的啊，一旦就是在高速上面发生这个交通事故，那个侧翻的几率呢是非常的大的。所以说这个卧铺大巴车呢也是被取消了，很多人呢那真的都是拍手叫好，说呢这终于是这个噩梦是结束了，咱们也不用在高速上面见到这种卧铺大巴车了啊。因为平时我们经常在路上看到呢也是有点害怕的，就跟我们看到这个大货车是一样的啊，甚至呢比看到这个大货车呢心情还要紧张。所以呢取消之后呢，很多人都觉得呢这个东西呢早就应该取消了。那关于这个卧铺大巴车取消的这个事情啊，你是怎么看的？也欢迎在评论区里面留言讨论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呢就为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